今天咱喝无限续杯款的热奶茶紫米饭，看先倒了一杯，还没有满，再把这个倒里。今天是超多紫米的 ，OK， 搅拌一下。 差不多了啊！为什么都要流到下巴上？到了咱们的续杯环节，先放这几个。
都给它搞里头。今天这个可吃过瘾了。炸切盒。
今天吃糯米鸡腿饭，这个是用电饭锅做的，都是去皮的鸡腿。